胖胖虎，贝贝灯。嗨，朋友们，早安！早安，鲨鱼宝宝。朋友们，我有一个烦恼，你们可以帮帮我吗？哦，鲨鱼宝宝一定是遇到了什么问题，我们一起去帮助鲨鱼宝宝吧。鲨鱼一家看起来不是很开心呢，发生什么事了呢？朋友们，你们觉得我们之中谁身上的颜色最好看呢？那当然是粉红色了。看吧，你们肯定也这么觉得。哦，大海变成了粉红色。看，粉红色的大海比之前更漂亮了。粉红大海嘟噜噜嘟噜，粉红大海嘟噜噜嘟噜，粉红大海嘟噜噜嘟噜，粉红大海。怎么可能？蓝色才是最漂亮的。大海一直都是蓝色的，所以蓝色的大海才是最好看的。这次变成了蓝色的大海。蓝色大海嘟噜噜嘟噜，蓝色大海嘟噜噜嘟噜，蓝色大海嘟噜噜嘟噜，蓝色大海。不不，橘色的大海才是最美丽的。让你们看看橘色有多么漂亮吧。朋友们，你们看，大海变成了橘色。橘色大海嘟噜噜嘟噜，橘色大海嘟噜噜嘟噜，橘色大海嘟噜噜嘟噜，橘色大海。无论你们怎么说，绿色才是最棒的。我想你们都搞错了，没有比绿色更好看的颜色了。大海变成了绿色的，就像鲨鱼爷爷的颜色呢。绿色大海嘟噜噜嘟噜，绿色大海嘟噜噜嘟噜，绿色大海嘟噜噜嘟噜，绿色大海。等一下，粉红色才是最美丽的，蓝色才是最完美的颜色。不，橘色才是。那就让我们一起来决定哪个才是最棒的颜色吧。哦不，鲨鱼一家好像快要吵起来了。哦，大海正在变成各种颜色呢，海星、章鱼他们也变了颜色。大海渐渐变成一种奇怪的颜色了。哦不，有一条小鱼在哭呢。小鱼，你怎么了？你想变回你原本的颜色，对不对？对不起，紫色小鱼。我们只考虑了自己喜欢的颜色，但是紫色才是最适合你的颜色。哇哦，鲨鱼一家正在打扫大海，大海现在的样子才是最美丽的，就像鲨鱼一家一样五彩缤纷。鲨鱼一家嘟噜噜嘟噜，
鲨鱼一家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一家，嘟噜噜嘟噜，鲨鱼一家。果然聚在一起游泳的鲨鱼一家看起来才是最棒的，你们都和好了对吧？谢谢你们再次把大海打扫得这么干净，朋友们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嗨朋友们，使用拼缝 Plus 一起享用各种游戏活动吧，立即免费体验咯。